这是150年前的上海北海路，虽然刚刚更名，但人们还是习惯叫它六马路。香烛不止的木招牌随风摇曳，人力车夫在街角守候着他的下一位客人。不远处的一栋房子里，6位打扮精致的女子也在等待摄影师按下快门。在那时的上海，高级的青楼女子被称为长三，因打茶围和出局均收费3元而得名。给他们拍照的正是中国商业摄影的先驱黎芳。此时的他刚从香港来到上海，正准备前往那个他从未踏足过的北京。1879年，北京内城的东南角楼巍然耸立，明城墙、护城河也都还在，互相依偎，绵延远方。城内招牌林立，马车驶过崎岖的道路，穿行的人们在湿版摄影长时间的曝光里留下一道道历史的残影。洋务运动方兴未艾，同光中兴的余晖笼罩着京城，看似沉静的古都，实则暗流涌动。这一年，负责外交的总理衙门已设立近20年，培养翻译人才的同文馆正不断挑战着传统科举之路。古老的崇文门大街依然尘土飞扬，但在东郊民巷尚未搬迁的民居与简陋使馆错落而立，这种华洋混居的景象，正是那个特殊时代的缩影。虽然英法联军燃起的那场大火已经过去19年，但圆明园此时仍属于皇家禁地。黎芳也成了目前已知第1位进入那里的中国摄影师。这种特权在当时是惊人的，哪怕在17年之后，心血来潮闯进这里的李鸿章，仍被处以擅入禁地游览、罚俸1年的惩罚。依水而建的双鹤斋，此时仿佛被困在泥潭中。黎芳在笔记中记载，他们通常无人照管，因此会滋生茂盛的植被，在炎热的季节散发出极其难闻的气味。那座半圆形的卷棚是廊桥，因于水中倒影合起，形似满月，故名归月桥。此时在杂草掩映中，已如孤月。这些残存的遗迹，在21年之后彻底消失在另一场战火中。作为一位华人摄影师，黎芳能在高墙耸立的京城自由拍摄，得益于他那些掌握着外交话语权的客户们。而这些平日眼界极高的外国使节之所以如此器重黎芳，得从他的香港照相馆说起。阿芳、赖阿芳，由于早期资料的音译偏差，这些姓名都曾是他的称呼。其实他本名黎芳，1839年出生于广东肇庆府高明县。在那个动荡的年代，为躲避太平天国之乱，年轻的他和许多同乡一样，辗转来到香港。彼时摄影术发明不久，这种西洋机器和操作技法随着通商口岸的开放涌入这座港口城市。黎芳凭借聪慧与努力，不仅练就了一口流利的英文，更在与洋师傅们的共事中彻底掌握了湿版摄影术那复杂的化学配比。1870年4月，属于他自己的华方印象楼在香港皇后大道54号挂牌开张。由于技术好，收费合理，还专门雇佣了外籍摄影师，华方相馆的生意在竞争激烈的香港站稳了脚跟。随着知名度打开，黎芳开始不断为诸多社会名流拍摄。政府甚至聘请他为1872年访港的俄国阿里克谢大公和时任香港总督的坚尼地爵士刘颖，这些荣光的经历都被他写进了自己广告中，以彰显自己在摄影界的地位。为了拓展业务，黎芳也常常走出相馆，去周边城市拍摄当时颇受欢迎的风土人情。开埠不久的汕头港出现雏形，往来如织的轮船送来了漂洋过海的洋货，也载着成千上万的华工远赴南洋。澳门岛上大38牌坊孤悬在长满杂草的阶梯之上，遥望伶仃洋。广州作为清政府对外的窗口城市，彼时一片繁忙。珠江边巍然耸立的琶洲塔是那时指引着航海者的天然航标。这张龙舟赛的照片是关于端午节最早的摄影记录之一，在感光速度缓慢的条件下，捕捉高速划过的龙舟实属不易。别具一格的还有水面上那些装饰考究、随波漂浮的花船，这些诞生于18世纪中欧贸易大背景下的一栋青楼，
内部极尽奢华，供登船消遣的客人寻欢作乐。与珠江三角洲其他地方不同，广州的花船通常只接待富裕的中国商贾。1874年9月22日，一场极具毁灭性的甲戌风灾横扫珠江口，一夜之间，数百船只沉没海底，约5000澳门民众、2000余香港居民不幸身亡。次日清晨，城市惊魂未定，黎芳便背负着沉重的相机与药箱走入了这片废墟。平日桅杆林立的维多利亚港，此刻只剩下折断的木料与倾覆的舢板。岸边的石阶上挤满了围观者，他们身后是几近瘫痪的城市。明轮船阿拉斯加号这艘体量巨大的近海巨轮，竟然被巨浪推上了香港仔的乱石滩，像一头搁浅的工业巨兽，在荒凉的海岸线上无声地诉说着那晚的惨烈。黎芳拍摄的这组风灾照片，后来被装订成册公开售卖。这在当时不仅是敏锐的商业尝试，更是极为超前的新闻纪实。他不再仅仅是摄影棚里的照相师傅，也成为了历史事件中的目击证人。他用底片把自己永远地写进了历史。属于一个时代的摄影师，他的取景框注定不会被身边的方寸之地所限制。早在19世纪60年代，黎芳便已深入内陆，构筑属于他的中国影像志。翻开100年前的相册，那些曾经的遗迹大多已消失在历史的风雨中。1884年大火前的黄鹤楼，木构飞展，屹立于武昌佘山的黄鹤矶头。明代修建的上海城墙依然环抱着老城乡的烟火。然而，短短30年后，这些为了防御而生的古老工事，便在现代化的浪潮中悉数倒下。100年前的福州城，依山依塔，古城的建筑风骨连绵不绝。遥远的台湾，日月潭旁生活的少族人手持长枪，守护着尚未被外界干扰的传统。淡水河口在观音山映衬下，水波漫涌，远处翻墙林立，近处滩涂蜿蜒，勾勒出19世纪台湾口岸的野性与静谧。在19世纪的摄影圈中，黎芳的风光照片不仅可以和西方大师并驾齐驱，更因他作品独特的东方审美而深得欧美市场的青睐。1869年，应英国驻福州领事辛克莱、帝国海关关长梅里滕斯男爵等外国友人的邀约，黎芳来到福建著名的悬空寺方广严寺。1年之后，声名赫赫的苏格兰摄影师约翰·汤姆逊也追寻至此，对于这位中国同行汤姆逊推崇备至。在香港有一位名叫阿芳的华人，他品味高雅，创作的作品即使在伦敦也能让他谋生。从南至北，从影棚到山林，从锦衣华服到废墟遗迹，黎芳让华人摄影师没有在历史中缺席。1890年4月19日，因突发中风，黎芳在香港不幸离世，享年51岁。这位中国影像先驱的传奇一生就此谢幕。然而，他亲手创立的华芳照相馆并未随之消散，独子李以真接手经营，直到1941年太平洋战争爆发前后，风雨70载的华芳才垂下帘幕，成为彼时香港声誉最广、经营时间最长的相馆之一。这种影响力跨越了世纪，摄影史学家泰瑞·贝内特将黎芳誉为19世纪中国最伟大的摄影师。2020年，康奈尔大学专门为他举办了中国摄影巨擘黎芳作品展。100年已过，珠江水如旧奔流不息。我们可以记得，在那个荒芜的年代，一个名叫黎芳的华人曾用光影来丈量这片土地。